周荣穴主要功效：顺气强肺。穴位定位：周荣穴位于胸外侧部，当第二肋间隙，距前正中线6寸。主治疾病：咳嗽、胸胁胀痛。掌握以下2种穴位疗法，有助于预防和改善上述疾病。1. 按摩方法：用大拇指按揉周荣穴100至200次，每天坚持能够治疗胸胁胀痛。2. 艾灸方法：准备一个打火机，1根艾条，用打火机将艾条点燃，用艾条温和搅5至20分钟，每日1次，可改善咳嗽、胸胁胀痛等。操作完毕。